消防海浪拍过来，激起超大片水花，来不及闪，还被扫到。巨大涌浪冲上岸，翻过堤防，灌进陆地。海边被冲到溃堤，堤防破了将近30公尺大洞，海水堵都堵不住，直接冲进村庄。帮你啊啦！堤防已经溃堤啊。 屏东芳寮大庄村堤防溃堤，产业一片，渔温民宅都遭殃损失破百万。这水源，伊连过去到阮来啊，海边海水倒灌，规个冲了，不用跑落去啊。破掉的堤防紧急用太空包补救，海水疯狂灌进来，真的超可怕。东港也很惨，台风加上大潮狂淹水，海水倒灌道路淹成河道，车子经过激起水花。山顶的雨水倒来，啊，甲咱海钓，咱下半暝啊，休休钓。高雄。 山海水多到满出来，海浪狂涌，汹涌海水全部冲出来，水沟根本没有用，街道惨淹一片。台南平海水溢出来，商家的东西全飘走，手脚并用狂捞，最深的地方已经淹超过30公分高。担心都没有用啊，它淤积都飘出去了，垫高啊，快退掉也是没有办法。台风加上大潮，海边汹涌大浪狂打，把堤防都冲破，水流冲进家园，灾情惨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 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讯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